get. Oh yeah, mera. Mera.然后去哪儿来着？你看看，你看看石头，你看对了没？没有，我们继续打。哎，然后去火山或者 Mandible。火山吧，觉得都一样。哎呀！哦，打完这个就只能你最好。直接很难锤得到啊。OK，换号。他们骚也在。我好像水晶也。换个。对。
之前没有技巧打不了那么高啊。嗯，以前做技巧的巧，就一直很。我也有一套狂战的。怎么还有这么多人呢？主要是我刚刚睡觉前接上了网线。我刚起来打算打枪，你就睡了。我跟Alex 的女朋友打了2把，赢了1把，输了1把。我现在青龙3。嗯。我操！我们全交自己的网络稳定。我的2局的更新1秒就更新完了，太可怕了。刚用了大吗？没有很高啊。我在测试一下我的网速。这个 face 回的时间回的好尴尬，1点啊，不，你们的10点都在。Sword 的声音有点卡，听不到。我说，所以你们今晚没打？对对对。辛苦。希望下一周的沙龙我们能过。反正我没什么信心。确实。
毕竟是高端局嘛。不是的，然后跟他打的太久了，所以导致跟其他职业打好容易死。PADDLE， 哎，压根进不了身那种。我玩 LL 我的延迟就20，天啊！我怎么的？啊，最后一局打完收工。Heaven Fall 过来热热吗 ID 什么？在黑龙。风情很牛逼。 Airlay 不应该是嗯。3分钟，加油！
你真能骗我都躲啊！这是谁？我懂你，我懂你。你为什么要教高中生上课啊？他 TA 是给高中生上课，但哦， TA 是给高中生上课。你要是说做助教人，你给大一的人上课啊？牛逼呀！高中教什么？哇，高中生也能变成了，可以。跟上啊，时代今天潮流 Q 的这个人不搞啊，米斯提克那个傻逼开始。嗯，人呢？抢到了吗？错的。米斯提克那个人开始在那搞。哦，没事儿，0.00了。对，后边抢到，干。干睡觉。哇，是2个都没抢到。今天怎么回事？他又超你1金币还是超什么的？没有，米斯提克这个人没有。他比我多3万吧，好像的。就是 cute 那个人每次恶心我。明天再战。为了尊严，为了左家尊严。让他恶心我，我也要恶心他。毕竟有你这个狗儿子在。真垃圾，靠吧！自从换了 Sam 以后，我们打的顺利多了，说明了什么问题呢？啊，垃圾！Sam 的 DPS 都比我们高。啊，垃圾！
网速稳定实在是太好了，又快又稳定，天呐！啊！不要看，我把他妈屌虐。谁赢啊？有人在嘲讽他。哦，那你打2份工，一个月有没有2000啊？哦不，一个 quarter 有没有3000啊？哦，哦，不过你这么一说，我觉得当时我时薪好高哦，时薪22.5块，就我问一下，我 YouTube 的朋友，他们做那个职业的时候也没有这么高工资，可能 SB 对那个 Stat Department 就是资源比较多吧。我那个朋友他做 RA，他是17.5块一个小时。そうだよ。我吗？我操！走！我也差一点点。离去世就差一点点。不是啊，我都在直播打 L 呀，因为我在测试这个插了网线之后，这个会有多可怕。每个人都有强势的时候。好吧，强势都过了。我强势的时候也已经过了。刚不有就打挺好的吗？6逃生6压锁，不就是这么溜出来的吗？我也不能一昧的抓呀，我有时候抓不到啊。
你没看我有时候用一个回避斩，我那个震荡波不就空了吗？这也不错，我们两个逃出没了。最后一盘打完睡觉了，明天聊那个。我也是测试完毕，明天又是一个好日子。这个网你打了个网线差别这么大，对啊，太夸张了吧！这3倍的提升啊，就上传速度提升了15倍，这个因为你无限网卡的那个服对啊，这个工艺真的很黑心，就他一直不让别人拆，我要把那个路由器拆了它，然后才找到那个孔。好了，
不是 Rock 我输了，他说我放水。你们打到明天早上6点吧。空卡没了，那瞬那2个都没了，他就被他搞完了，一套带走了就应该。你看 B 站测试一下哦，对，我要看刀剑神域哎。哎呀，你好吗？直接取消。好了，结束了。哎，溜了。